我是林雨，夜市何家荣。662集。是啊，这下我们可以好好的把万家抢去的市场抢回来了。李谦许兴奋的大笑，他朗声说道：家荣，这件事你干得漂亮啊。这件事儿虽然与我有关，但是确实不是我干的。林雨有些无奈地摇摇头笑了，想起何家，他忍不住感慨道：只能怪万家这次落错了棋子，一招不慎，满盘皆输啊。俗话说得好，商不与官斗，果不其然呢、哪怕是万家这种大家族遇到何家，仍然是不堪一击的。不过林雨并没有因此洋洋自得，反而对何家又多了几分忌惮。他忍不住想，如果有一天自己与何家开战，该是怎样一种局面呢？到那个时候，何家二爷又将如何取舍呢？哼，谁让他们跟你作对的，自作孽不可活。李谦许冷笑一声，看向林雨的眼神直冒光，他心里暗暗想着，这么多年的商海沉浮，攀上家荣这个高枝，应该是我做的最明智的决定吧。哎，李小姐，你来得正好，我来帮你再试一次针吧。林雨这才注意到李千影，冲他笑着说道：我上次那个针法又研究了很多次，这次应该没问题了。如果顺利的话，可以彻底将你的昙花命解除掉。真的？没等李千影说话，李谦许率先面色大喜，猛地站起身来，兴奋不已。我说的是如果顺利的话。林雨笑了笑，哥。李谦影立马拽了他哥一把，他心头也是惊喜不已，如果真的能把他治好，那他以后就能一直陪着林雨了。这个时候林雨的手机突然一震，林雨掏出手机来一看，看到了上面信息上的八个字之后，面色不由一变。韩冰发来的短信上面只写了八个字，写着凌晨一点采摘玫瑰。对于这八个字，林雨自然是知道什么意思。很显然，韩冰是在说玫瑰已上钩，而抓捕他的时间则是定在了凌晨一点。想起那个妖娆的女人，林雨又忍不住心头酸涩。现在想来，自己跟他相处的那几天宛如梦境一般，那么的不真实。家荣，你怎么了？李谦许见林雨有些失神，急忙问道。啊，没什么事。林雨摇了摇头，叹息一声，接着面色恢复正常，冲李谦影笑道，走吧，跟我进屋。接着李千影进了里面的诊室之后，林雨便把门锁上，拉好窗帘，让李千影把衣服全脱掉。以前在自己家的时候，李千影觉得很自如，现在一想到这是林雨的地盘，而且外边又有那么多病人看到自己和林雨单独进来，他便不由得面色泛红，有些害羞，费了半天劲才把衣服脱下来。不过林雨倒是一脸坦然，而且眉宇间似乎带着一丝兴奋之情，因为他有些迫不及待地想试验一下这种针法。当然他也非常想替李千影医治好这种昙花命。除了能够解救李千影一命，这还是林雨对自己祖上一种超越和发扬光大。他完成了那些连他祖上都没完成的事儿，才没有辱没他祖上传承给他的这一身的能力，才是对他祖上最大的回报。等到李千影脱好衣服躺在床上之后，林雨扎完了一众辅针，也没打招呼，便毫不见外地伸手按在了他的胸口，再次确认起了他的天经穴。等他找到穴道之后，立马将手上的长针扎了进去。这一针他用了12分的注意力，不管是从力道还是从精准度而言都无懈可击，所以他自信能起效。只见李千影呼吸变得急促起来，整个皮肤也变得潮红，显然是血液流动加速了起来。
林宇这才长出口气，缓缓地将体内的灵力渡入到李千羽的身体之内。但是出乎他的意料的是，跟上次一样，不出两分钟，李千影的身子再次抽动起来，仰着头，呼吸困难。林宇面色猛然一变，立马将银针抽了出来，李千影这才恢复了正常。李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林宇急忙冲李千影询问道。没事。李千影摇摇头，疑惑说道。刚才你把针扎到我胸口的时候，我只感觉浑身的血液越流越快，似乎都要从我身体里冲出去了一般。这次林宇拔针拔得快，他没有出现大脑缺氧的情况，所以对感觉记得十分清楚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呢？林宇望着手里的长针疑惑不已，这段时间他是一直在研究这一针天地经啊，自认为他已经掌握得十分熟练了，可是怎么还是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何先生，别着急，慢慢来。李千影立马站起身来，凑到他跟前，轻声地安慰说道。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，这种命数无人能解，你能让我活到现在已经很厉害了。林宇听到了李千影柔和的声音，给自己打气，心头的阴霾倒是也转瞬消失了。他转过头去笑着说道，嗯，那我继续努力。嗯，加油。李千影下意识地抱住了林宇的胳膊，歪着头冲林宇甜甜一笑，迷人的双眼宛如月牙一般的弯起，颇有一些祸国殃民。林宇看的就是一怔，只感觉到鼻头温热，因为李千影此时似乎已经忘了自己没穿衣服，双手挽着林宇，身子也毫不顾忌地贴了上来，那种温热绵软的触感让林宇心头不由狂跳。不是那个什么，那个李小姐，那个你先把衣服穿上再说话吧，好不好？林宇马上咳嗽了几声，有些脸红地说道。啊，李千影此时才意识到自己没穿衣服，见自己毫不顾忌地抱着林宇的胳膊，立马尖叫一声，满脸通红，猛地转过身去抓过衣服快速穿了起来。林宇等他把衣服整理好，这才跟他一起出去。大厅里一众病人见李千影面色泛红，满脸的羞赧，不由偷笑地议论起来，似乎感觉到了一丝暧昧的气氛。这个时候，一个长相清丽、身材丰腴的少妇突然站起来，有些害羞地冲林宇喊道：何医生，你刚才给这个姑娘按摩了吗？能不能也给我按按？她来看了这么多次病，早就对林宇觊觎已久了，没想到林宇竟然还提供这种按摩服务。要是早知道何医生还提供这种服务，她早就对林宇下手了。大厅里的病人顿时哄笑一片，林宇有些难为情地笑笑，歉意地冲少妇摆摆手。等送走了李千许兄妹之后，林宇便没有在医馆多待，借口不舒服回家了。步成也跟着他往回走。到了小区，林宇没回自己的房间，而是去了步成那里，因为他把那把纯钧剑放在了步成那儿，让步成替他看管。步成保存的地方林宇也不知道，每次林宇看到剑都是步成进去帮他取出来的，这次也不例外。林宇接过那把寒光森森的纯钧剑之后，握在手里猛地一舞，龙吟嗡鸣，似带着斩天灭地之势。他面带忧郁，想起自己今天晚上就要用这把剑将玫瑰斩杀，心头是说不出的沉重。再见。